你要学着咽下一大段话和所有情绪，只用嗯表达你所有的想法。这并不是你变得冷漠了，而是你学会了忍受。二，不要抱怨生命中的每一天，美好的日子带给你快乐，倒霉的日子带给你经验，最糟糕的日子带给你教训。三，没有人可以永远无条件的陪伴着你，要知道下雨天的时候连影子都会缺席。四，每当有人在背后说你坏话时，都会有很多人跟着起哄，这是因为吃屎的注定跟拉屎的团结有爱。五，在一段关系里面，其实最重要的不是外貌，也不是面包，甚至不是忠诚与否，而是分享。六，很多时候都是自己挖了个坑，然后义无反顾地跳进去，坑是自己挖的，跳也是自己跳的，最后爬不出来的也是自己。七，从此寻花问柳，闭口不谈一生厮守，从此红灯绿酒，再也不想牵谁的手，从此人海漂流，闭口不谈爱到白头，从此单打独斗，再也不会彻夜泪流。八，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你讨厌我，我也未必喜欢你，各走各的路岂不是更潇洒，何必咄咄逼人，费了口舌也讨人。你寻得慌，我可没空陪你。九，人生中三大悲剧，输得没法做情侣，饿得不知吃什么，困得就是睡不着。年轻的爱情总是有许多遗憾，那时我们只说喜欢不说爱，也不问永远烂谢谢你，曾用微笑慌乱了我的年华，未来还很远，愿你万事顺意，后会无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